离心、涡旋、螺杆空压机，它们到底有什么区别？活塞空压机就像我们的打气筒，一下一下的把空气压缩。活塞机的优点是价格低廉，但易损件多，能耗高，气流有脉动，噪音大，常用于轻工业等小规模用气的场景。离心空压机就像我们的风扇，叶轮高速旋转，带动空气进行压缩。优点是气量大，结构简单，维护成本低，产气干净无油，但价格高且需要特定的工况下才能稳定运行，否则出现喘震或低压危险。适合用气量大且稳定的工况，如钢铁、石油化学、造船、电力及汽车行业。涡旋空压机的压缩主机与空调冰箱的制冷压缩主机是一样的，具有体积小、质量轻、噪音低、稳定性好等优点，但制造成本高，流量小，一般应用于科研实验。螺杆空压机是应用最广的空压机，可以满足95%以上的行业需求。螺杆空压机具有易损件少、运行稳定、工况适应强、能耗低等优点。螺杆空压机还分为单级压缩空压机、二级压缩空压机、干式无油螺杆空压机、水润滑无油螺杆空压机多个种类。搭配后处理设备后，更能用于食品、纺织、医药等行业。空压机选型复杂多变，选型不匹配会极大的增加用气成本。如您有选型困扰，联系我们，免费为您量身定制高性价比的节能方案。宝德用数据说。